农场老板打着哈欠，傻妈还有些咳嗽。现在最舒服的就是农场老板前妻，不管有事儿没事儿，就是在屋子里面看手机。傻妈又不敢指挥他干活，只有农场老板说的话他才会听，当然很多时候也不服气，总是要顶上几句嘴。这不正在看手机的时候，农场老板就让他把农场那边的衣服给洗干净，他却说着让农场老板买个洗衣机，现在哪有多余的钱买这东西啊？虽然他出去打工赚了些钱，当然距离买洗衣机还差很远，肯定不舍得自己买，目的就是让农场老板花钱买。最近农场老板确实借了钱，可不是用来买洗衣机的。洗着衣服的农场老板前妻还嘟嘟囔囔地埋怨着，每个人都在干着手里面的活。傻妈正在清理杂草，农场老板接下来要用割草机清理水稻秸秆。准备拿割草机的时候，看到自己前妻又在偷懒。对方觉得自己已经把衣服洗完，休息下，还没打算干别的事情。他的眼里面永远没活，能偷懒的时候就偷懒。可是傻妈永远不是这样的，很多时候农场老板要让傻妈休息，傻妈还停不下来呢。今天几人都没安排外面的活，就是清理农场里面杂七杂八的东西。傻妈这回正在努力地清理着杂草和树枝，她干起活来永远感觉不到累，这个农场确实挺适合她，这也是农场老板喜欢她的原因。既然是被偏爱的那一个，嫉妒她的自然就是农场老板前妻了。